每天玩一个妈妈亲手画的纸上早教游戏，孩子再也不闹着看电视玩手机了，轻松在家做早教。电子版可分享。第28天，我们玩愤怒的小鸟，我画了12只可爱的小鸟，涂上不同的颜色，观察图形上的颜色组合，看看小鸟的配色是哪个形状呀，在括号里画出来。锻炼小朋友的观察力、形象认知和控笔能力。第29天，我们玩数字西瓜，我画了10个大西瓜，西瓜皮上写数字，让小朋友画出对应数量的西瓜籽。了解数与量的对应关系，认识数字1比10。第30天，我们玩跳舞的章鱼，我画了一个张牙舞爪的章鱼，每一个触角用不同颜色写了数字，先观察，再贴出对应数量的彩色圆点贴。小朋友边玩边认识数字1到6，无痛数学启蒙。妈妈每天画不停，小朋友贴贴、涂色、剪纸、数数，锻炼逻辑思维。快把几千块的早教班退了吧！不想画也没关系，可以下载我的电子版手稿，直接打印就能玩。带娃早教真的不难哦，跟国妈一起轻松育儿吧。